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夫夫带你做饭。今天我们应观众朋友们的邀请，谢邀，我们来做水煮牛肉。知乎答题妹，然后谢邀，大家都可以来留言区里留言，让我们做你想要做的菜。然后我们做白菜打底的，然后豆芽，还有刚才我们腌好的牛肉，你把它切片之后放点生粉、一点料酒跟酱油，还有点盐抓一抓就好了。然后调料我们用姜、蒜、辣椒粉，国内的话可以买那种干辣椒会更好一点。然后我们自己做的花椒粉，然后先把白菜先处理一下，白菜切丝，跟那个切白菜我觉得不切丝也可以。我也觉得大片的白菜也是在国内也是吃过的。你个蠢蛋，自我制造噪音。不过还是可以切小一点了，打底的话可以稍微弄一点就好。然后大家快点赞美我们上一期节目声音变清楚了，两个人的声音都清楚了，快点赞美我们。你这张臭不要脸哦！我们那么辛苦找了一个方法把它搞在一起的喽。这么多够不够？全放了你要？不要少放一下的，就这样。然后把它再洗一洗，这两盘好没诚意哦。然后我的手指又入镜了。你怎么那么蠢？你都干了多少次这个事情了？那你又不能把手指剁了。你可以注意一点嘛。那我不是就发现了就赶紧拿开了吗？然后把它切一半好了，稍微就大片的。这都是白菜心儿，都挺干净的，随便冲一冲就好了。我先扔一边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的豆芽，你要不要一个盆儿？在一起洗一洗就好了，我觉得。正好把白菜再洗一遍，我们大概放一半吧。好了，扔一边，然后把它洗一洗，然后过开水焯一下就好了。断个生。不用焯太久，稍微过水就可以了，让它不要那么生就好。真聪明。我觉得它里面有单宁，就这种生的蔬菜里面，可能多多少少都有一点，所以吃起来会有点涩。哦，所以你要焯出来，破坏掉。然后我们去焯水啦。Hello， 焯青菜的话，你需要煮开一锅水。我觉得你得把观众朋友们当弱智。煮好之后就把它下去断个生，不需要煮很久。要不要加盐啊？不用，你可以之后反正牛肉你可以在汤里面再调，因为这里面也不需要那个了。大概焯个几秒就可以了，断个生就可以，真的不用太久，你也不用等水再开。你为什么拍我捡东西啊？你好奇怪哦。不想理你了，就是爱老公啊，就什么时候都要看着你啊。你太奇怪了，简直！为什么这里要拍？然后我们先把我们的白菜捞出来好了，垫最底下。你这是强行增加我的难度，明明知道我腿都瘸了，还要干这种事情。干什么事啊？把水沥一沥，把白菜捞出来铺底下。我捡个豆芽把它扔了，你居然都要拍，你真是太没有良心了。就是爱你嘛。你这才叫真秀恩爱呢。哦，那本来就是那么的爱你。幸好拿了个大盆。现在把我们的豆芽捞出来。好多哦。幸好没有替你的放全部，不然要死了。我没有说放全部，我说就是放一半，不要怪我。好了，然后青菜就准备好了，把水倒掉。然后我们要稍微处理一下我们的调料们。刚才忘说了，还需要豆瓣酱。然后我
压顺器呢在这里。你好专业哦，把那些瓶子的标签都反过来。哦。不给任何一家店做广告。然后需要算，你要准备多少颗呢？给大家看看。我们准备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颗，搞得跟七龙珠一样。然后把它压成蒜末、蒜泥吧，就反正自己剁也可以了，压蒜器会方便一些。这都是提高生活质量的小玩意哦，大家可以去买一个。如果经常做饭的话，还算很实用的东西了，我觉得。我觉得中餐里还蛮多需要。再给它压姜也不错。压出来是姜汁，不是姜末。可以适合广东那种调姜汁啊。姜汁撞奶，我们可以给大家做姜汁撞奶。我没做过耶，那是真没做过。还可以做木瓜撞奶。木瓜撞奶的原理比较清楚。我觉得你好强行，我真的这个都要拍。弄到外面去。你可以快进啊。你知道快进弄起来很麻烦，也不是很麻烦，就是很烦啊。你强行增加我的工作量，而且我们还说话了。你知不知道快进起来很麻烦的，真是的。都不用你去剪视频，你就干这种事情来折腾我。还在直播吵架，又不是第一次了。我觉得看别人吵架这件事情，应该还是广大人民群众都是喜闻乐见的。真的有？有啊。然后那么多看热闹的人，像鸭子一样伸着脖子看热闹的人。你好过分哦！你为什么这么黑你的观众？没有，我的观众不需要伸着脖子，我的观众都是优雅的坐在电脑前。然后准备好之后就可以了。这个最后才需要用，太大块了扔掉。然后接着我们就要来处理我们的碗的锅烧太热了，好尴尬哦！就是你给它降个温。可以了啦。烧太热了，刚才。你要不要用纸把它锅里的水擦一擦？没事，烧就那个了。铲一下干就好了，很容易干的。你看，一下就干了，因为锅很热了。然后接着下点油，是1点吗？还是很多？可以稍微多一点，比平时炒菜。然后1/4锅。先处理好我们的姜。我们处理姜的过程没有拍，是因为他这个人实在是太浪费姜了。这个甩了，你这叫甩锅。然后处理一下姜，然后把它让姜爆香一点。有点味道出来之后，就可以放豆瓣酱了。好，没有暴露自己弱鸡的本性。大概放2大勺豆瓣酱吧，可以看牛肉的量来调节一下。然后这个火稍微调小一点。然后这个时候就可以加水了。豆瓣酱的话，稍微炒出点红油就可以了，水好像少一点，再加一点。然后大火把它烧开。然后准备好我们刚才的牛肉，从
这个牛肉就尽可能的切薄一点，然后腌一腌。等一下就好。然后下牛肉的话，最好一定要一片一片下，不然就会前功尽弃。你辛辛苦苦切的薄片，它都会粘在一起。然后等水快开的时候就可以开始下了，把它弄开，其实就像吃火锅一样。涮肉片。牛肉不需要煮太久，不然就会太老了。感觉我好奔放，就拿手，应该会被人吐槽吧？你要把它展开，当然需要用手了。你用筷子怎么把它展开哦？它可以抖开啊。然后就，好像整块特别厚的，好像，应该把它先下了才对。手机关了好了，这样比较安静一点，刚才太吵了，我自己都遭不住了。然后，好着急哦，觉得自己下的好慢哦。不慢，你最棒了。我也不想快呀。啊，你不应该说我也不想慢吗？哦，对，我说反了，我好蠢哦，蠢哭了被自己。水好像放少了一点，不过应该还好。应该是中文说少了的缘故。哦，就像我某一个同学。为什么？大家恭喜他，恭喜恭喜恭喜。他说什么？他最后回了一句不客气。哦，对我无情的指出，你不应该说谢谢你们吗？他还担心我在美国中文说的不好。这种东西都是跟底子有关的，你底子好怎么也不会忘记。然后全下进之后搅一搅，可以拿个筷子把它划开一下，省得有结块的牛肉。然后牛肉其实不需要弄太久，你看它这样划开，它基本全变色就可以了。因为你切的薄一点嘛，牛肉相对还是很容易熟。给大家展示一下你切的有多薄，加一片出来。还好吧，切挺厚的。然后因为你如果煮太久的话，就会变太老了。然后煮到全变色之后，其实就可以了，已经。水煮牛肉就做好了。没有，我还要淋油啊。那也几乎就好了。那才是关键。对啊，很容易做，然后火关掉，倒出来就可以了。再煮一下好了，好像它就有点，有几块就有点红。真的不需要太久了，因为很容易，牛肉其实切得薄很容易熟的。就跟炒肉片一样，在水里其实真的。我觉得这个水煮牛肉里少了一样东西。什么？粉丝。哪有水煮牛肉放粉丝的啦？我就想吃。跟大家讲，韩国卖的有一种粉丝可好了，不对，这个政治不正确，大家不要买韩国的东西。然后把牛肉倒在上面就可以了。真是。但牛肉就做好了。然后接着锅拿开，就把它拿过来，快转过来。然后我们先撒上辣椒粉，快一点好了。它报着牌子了，感觉。可以撒多一点，如果你喜欢吃的话。大家推荐大家使用干辣椒来，因为我们身在美国，选择不是那么多，就将就一下了。好像堵住了，我就闻到辣味了。换多一点好了。我觉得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昨天才吃过火锅，然后今天又来一顿这，然后再撒一点刚才的蒜，然后最后再撒一点我们的自己打的花椒粉，自己打的哟。然后这是最后一步了。说实话，你应该先把油热上嘛。你可以再吹会逼啊，这样就。然后拿着我们的小平底锅，然后可以倒稍微多一点点油。然后我决定为了让菜好看一点，
我决定使用我们的热油辣椒跟它一起用。我们给大家推荐过这一款辣椒油，特别棒。它们两个不相容的嘛，只辣椒粉而已了。哦，它都是油，怎么可能不相容？所以我很震惊，它那个边界好清晰，都没有扩散的样子。你化学如何学的？什么叫相似相容？懂不懂？把它热一热，看它融了。哦，稍微比平时烧菜可以多一点油，不然不好淋。大家可以在视频底下留言，报出你们想吃的菜名，然后我们努力学习一下，然后做给大家吃。然后等油烧热就可以了。小心一点，不要让它辣椒糊了，因为我们家都有辣椒。然后自己家用的话，稍微油温可以拿个什么小姜块什么试一下，那种刺啦刺啦效果就可以了。其实，油温高一点好了。它应该还好。其实有时候看那个油的流动的速度就知道它油温有多高了。我觉得差不多可以了，因为它辣椒已经开始炸了。就这样吧。然后我们就开始淋油了。然后你要不怎么个角度？我觉得这个角度比较好。好，然后就把它淋在上面就可以了。我们再涮上。大家知道菜一定要晚上吃哦，你中午吃的晚没有办法出去见人的。我觉得那些蒜还挺生的，应该味儿还挺大的。然后就好啦。好啦。